给你一张船票，让你和整个世界失联72小时，你愿意吗？当轮船离岸，驶入公海，从这一刻开始，你将打开一次完全不一样的旅行，因为你在全亚洲最大的豪华游轮上，沉浸式的体验一次高级又舒适的游轮旅行。如果你只想来安静的度假，那这里简直是爱人的天堂。你可以对着大海尽情的放空自己，在海上的健身房里继续保持自律，又或者随时随地安静的听上一首优雅放松的钢琴曲，泳池边在放露天电影，在皇家剧院里不断上演着各种精彩的演出和歌剧，甚至在这里，你有可能碰到喜欢明星的演唱会。饿了是不是？你可以在10几家餐厅里挑选你爱吃的食物，靠着大海慢慢的享用。但如果你跟我一样爱凑热闹闲不住体验型人格，超级大艺人，那你将会打开更不一样的世界，什么都想体验一下。我也想这样做。报了一个糕点大师体验课。好吧，这确实是失算了，但我做了一个很可爱的小青蛙。我这人喜欢热闹，参加各种各样的 party， 这里哪有陌生人？随时随地结伴，一起狂欢，甚至随时随地有人会给你跳一支舞。如果你觉得一个人实在孤独，那就勇敢的出去社交，去认识你想认识的人。这个我都看不懂。每天0半的时间。阿姐，你这是3折叠吗？对啊，就是那个怎么折都有面儿。现场展示了，好用吗？当然好用啊，就跟电脑一样的，而且写的很方便，做一些文档啊，做一些批注啊，都是非常简单的。我说难怪为什么老板都喜欢用3折叠，我终于懂了。把里头容易到有趣的人当做旅行的一部分。我希望这是你最后一次刷到游轮旅行，因为下一次你应该亲自过来体验，带上自己的好朋友，带上心爱的人，带着家人，亦或者自己一个人也没问题。人确实需要一些时刻来治愈自己的生活。这是我人生第一次体验游轮旅行，远离网络，跟我的现实世界暂时失联。我知道船会靠岸，旅行会结束，可我留下了很多非凡时刻。是我第一次走进轮船的驾驶室，看到了不一样的视角，是和一群陌生人在舞池中放飞自我。我第一次感受到有人这么热爱自己的工作。是你在旅途中遇到了新的朋友。我现在回想起来，我觉得很有意思。我们畅聊着过去，听他讲述着创业故事。她就像是我小时候想成为的那种姐姐。工作的时候很有魅力，自信从容。是我的工作，是我自己家人。哦，不跟电脑是一模一样的吗？电脑版的 WPS 是，所以用起来很方便。希望有一天我们都能拥有一台属于自己的非凡大师。而在最后一顿晚宴上，主厨带着团队一起来一个热烈又盛大的落幕。All of the staff and the guests are very, very nice. 有样子太单独的很享受自我的一个状态，感受不一样的自己。在阳台滚的那个投影球的时候，没有人打扰我。在我爸妈看演戏的时候，那就是现在的。做完我就会把手机完全的就是放一边。所以你这样蛮辛苦的。其实还好，很快乐的氛围当中，并且有个很有激情，在手机里面实现我自己，实现我的家人还有我的工作同步的来进行。顺畅的工序可以让我节省出更多的时间来陪伴家人。哦，这也是很好的平衡啊。哦，对对对。那我刚刚看到我同事跟我发过来的报表，我们3个月销售额月增20%。我觉得在没有丢掉生活的情况下，我的工作还能够一如既往，或者是步步高升，我觉得很幸福。还能遇到你。I meet some people from other towns. And we are still communicating and we are close friends. I can't remember, but every day is a happy day for you. Every day.